在茫茫大草原深处，有一位深藏不露的大明星，他身形威猛，一眼就让人心生敬畏。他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老虎。别以为老虎每天都在搏斗狩猎，其实他们的生活也有着让人啼笑皆非的一面。我们将揭开老虎的神秘面纱，深入了解这些猛兽的悠闲日常生活。老虎在大自然中的生活习性非常丰富多彩，尤其是早晨，它们通常会选择在清晨太阳刚刚升起的时候醒来。然而，你可曾想过，老虎的早晨并非用来猎杀，而是用来猎虫。这位威猛的猛兽在早晨时分，竟然会像个小学生一样，摆弄着草地上的小虫子以及各种奇形怪状的昆虫。这不禁让人感叹，原来老虎也有赖床的时候，只不过它们的床铺是大自然的草地。老虎并非孤独的动物，它们其实有着庞大的社交圈。在茂密的丛林中，老虎会以树木为媒介，与其他老虎进行信息交流。这种树洞社交方式不仅高效，还十分环保。而在地面上，老虎们更喜欢通过熟悉的呼声，如吼叫、咆哮，来表达它们之间的感情。有时候，你甚至能听到老虎们在比谁的吼声更有音乐感，仿佛他们在为下一场老虎之歌比赛做准备。虽然老虎是丛林之王，但它们并不是不修边幅的粗人。老虎非常注重自己的外表，特别是毛发。在狩猎间隙，他们会找个舒适的地方，仔细梳理自己的毛发，一边吐槽周围的脏兮兮，一边细心地修饰自己的形象。据说，老虎们之间还有一些流行的发型趋势，有的喜欢失踪风，有的则钟情于摇滚短发。看来老虎们也对时尚保持了一定的敏感度。老虎对于美食有着独到的见解，尽管它们通常以狩猎为生，但有时候也会选择一些别致的食材。在老虎的美食日记中，我们发现了一篇关于水果的独白。原来老虎们偶尔也会沉浸在，虽然老虎生活在丛林深处，但它们并非缺乏娱乐精神。除了追逐猎物，老虎们还有着一些自己的娱乐活动。有的老虎喜欢玩捉迷藏，躲在灌木丛中等待同伴寻找；有的则钟情于攀爬树木，展现出惊人的身手。更有甚者，有传言称某只老虎竟然对滑雪产生浓厚兴趣，每当下雪时，它就会在雪地上留下一串串有趣的脚印，仿佛在演绎一场老虎版的滑雪秀。通过深入探访老虎的悠闲日常，我们发现了这些猛兽身上隐藏的幽默与风趣。它们并非只有血腥的狩猎和凶猛的形象，更有着一些让人惊喜的一面。或许我们可以从老虎身上学到，生活并不总是严肃的，有时候适当的悠闲与娱乐也是必不可少的。在这个丛林的大舞台上，老虎们正在以属于他们自己的方式过着丰富多彩的生活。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